这车看起来不错，是个有钱的主。哎呀，你把我撞倒了，你说咋办吧，公两还是私两？哎，想跑是吧？别想。哎呀，你还踢我。哎，又撞倒我一次，这事儿不好办了啊。哎呀，又撞倒了，哈、哎，疼死了！你这给我撞的，来人啊，快来看看呀！撞了猫就想跑啊！我跟你讲，没门啊！我就跟着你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哎，兄弟很上道啊！你早拿出来不就得了？你看把我折腾的。发现个好东西，应该是个项链吧？可以可以。赚到了，终于戴上了，怎么样，美不美，潮不潮？太潮了太潮了，瞬间跟别的鸡拉开了档次，一群土鸡。又一条，又一条项链呢、啊、今天怎么那么顺呢？哎呀，老办法，把项链给戴上。这鸡别是傻了吧？完美，帅气！我大概是最潮的鸡了吧？越看越觉得自己帅，哎呀！